总是有一堆小伙伴来问街机卡能不能联动奥特闪光剑啊？当然是可以的啦，但是我本人呢是没有奥特闪光剑的，这个奥特闪光剑还是借用我那位朋友火腿三战将的啦。那么今天既然借到了，肯定是为大家演示音效拍视频的啦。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，我是你们的时代呀。喜欢本期视频的话，记得长按点赞3秒钟支持一下本期视频哦，或者关注一下我，你的支持就是我更新的动力啊。其实德凯闪光剑就是这大水杯，现在也是挺便宜的，用个券120左右就能入手。我为什么这么便宜都不买呢？实在是不对我胃口啊，这个变声器太丑了呀，我觉得。那么既然借到了它的奥特闪光剑呢，它的街机卡也是一并给我了。前面这些没套卡套的是一会儿要刷的，既然它的街机卡也借到了，那么一起来展示一下吧，给大家看一看它有什么好卡。前面3张街机形态，2张怪兽也是一会儿要刷的，一张 CP 卡迪迦，然后是 DR 卡。泰迦这些我记得是他买了一个 DX 套装，是03还是几号来着。R 卡真理特利迦。街机卡的卡图每一张都很帅啊，毕竟是万代专门请画师来画的。这张盖亚给大家解释一下吧。德凯街机卡它只能扫这种新版本的，新版本它这里是有条形码的，德凯闪光剑就是靠条形码来识别的，这种老版本的它没有，所以说就识别不了。后面还有一张戴拿的奇迹型 SR， 这个也是比较老一点的日版卡，日版卡它也是有条形码版本的，可以扫奥特闪光剑，但是这个就没有，扫不了。这些每套卡套的呢是我本人自己的呀，也是为了给大家演示音效专门拿出来的。那么正片开始，开机吧。先来扫一张迪迦，顺带一提啊，它这个卡虽然是有稀有度之分的，但是音效同一个角色都是一样的。那就先来扫这张 CP 卡的迪迦吧。再次按动扳机释放必杀。下一张是同为迪迦的 N 卡呀，音效都是一样的嘛，所以说我就挑了迪迦这张角色来演示。对吧？一样的，哪怕是必杀也一模一样。接下来就来扫一下这3张街机独占的形态，可能大家也比较好奇吧，他们在德凯闪光剑上会有怎么样的音效呢？就决定是你了，捷德豪利形态。这个形态是融合了奥特之父和赛罗的力量啊，但是这满身的肌肉，又是一个厨子形态啊。这个音效我也是头次听到啊。下一张来一张捷德的光奇形态，这个形态融合的是盖亚 V2 型和希卡利亚。
最后一张街机，泽塔的西格玛爆破，这个形态融合了佐菲迪加梦比优斯的力量。再来扫3张怪兽卡片，看一下音效会有什么不同。那就先扫一张5帝王吧 ，Five King。扫怪兽音效果然不同啊，从奥特次元变成了怪兽次元，还有这个带金音效也变得压抑了起来。下一张胶囊怪兽阿基拉。最后一张要扫的怪兽次元卡是同为胶囊怪兽的米库拉斯。既然前面花那么多时间解答了大家的疑问，那么接下来就扫3张我比较喜欢的卡吧。先来一张 N 卡，奈克赛斯的成年形态。兄弟们，把准哥真男人打在公屏上。这个音效我知道的是幼年形态到成年形态的一个音效。再次按下按钮释放必杀技。哦，那声战吼可太对味了。下一张终极闪耀赛罗。本期视频要扫的最后一张卡了，特将军啊，闪耀永恒特利迦。特将军是真的猛啊，靠这个形态斩了多少 BOSS 了。
既然都看到这里了，想必大家也对街机卡有一定深入的了解了。那么各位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结束啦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